同学，我们今天要来讲休闲活动。在上课之前，大家可以先想想看什么是休闲活动。平常的休闲活动都是从事哪些活动呢？首先呢，我们要怎么定义休闲活动呢？到底什么叫休闲呢？对成人而言，是指在商店、工厂或办公室上班以外，能依自己的意愿做事的时间。对学生来说，就是上课、做功课、帮忙做家事后所剩下的时间。换句话说，就是用自己愿意的方法，喜欢做什么就做什么的实际时间。在休闲时间内从事的活动，即称为休闲活动。所以，你平常有从事休闲活动呢？还是说一直在做工作分内的事情，而没能好好放松身心呢？其实真正的休闲活动是在闲暇的时间内，不干涉正常的工作时间，也不影响课业为主。所从事的活动也是出自于自愿的活动，并非他人强迫我们去从事的活动。这样的活动常常带着娱乐性和建设性，为你的生命带来丰富精彩的人生。而这些活动也不再训练生存的需求，也就是说，并非是一种生活技能，而是一种生活的乐趣。这样子，你想除了你平时的休闲活动是什么吗？或者是其实你根本没有从事所谓的休闲活动，只是在生活中一直不停的工作而已。到底培养休闲活动有什么重要呢？其实各式各样的休闲活动都能增进我们的身心健康，强健体魄以外，也带来心理上的安慰与支持。而在从事休闲活动中呢，也可以培养我们创造力及毅力与耐心。许多休闲活动会增加与人互动的时间点，所以也可以培育出许多人际关系的建立。更重要的是，休闲活动是在工作以外的活动，也就是呢，能扩展我们许多的生活领域，认识更多工作以外的朋友，养成不同的生活习惯，培养更多良好的习惯。休闲活动有什么可以选择呢？休闲活动的种类非常的多，我们可以选择适合我们自己的休闲活动，而不会造成生活上的压力或金钱上的负担。一般来说，休闲活动可以分为8大类。第一类，旅游业，例如说交流、旅行，现在很流行的露营，或是小时候的远足，不但可以亲近大自然，欣赏各地风光美景，还可以松弛紧张忙碌的生活，增广见闻。但是旅游业可能会造成一些金钱上的负担，或需要较长的时间来进行。第二类型是体能类，例如说球类竞赛、游泳、瑜伽、登山、潜水等，可以锻炼体魄，增进体力，而且有助于身心的健康。从事脑力工作的人可以多参加体能活动，调剂身心，激励进取的斗志。第三类型属于收藏类型，例如说收集邮票、卡片、书籍、钱币、徽章、模型等等。这类的活动从收集、辨识、整理、分类等等过程中，可以结交志趣相投的朋友，也可以借此活动培养我们的细心与耐心，也可培养美感的能力。第四类型属于思考类型，例如说围棋、跳棋、拼图等等，启发智能与思考能力，也有人称之为益智游戏。第五类型创作类型，例如说插花、摄影、手工艺、乐器弹奏、歌唱等等，利用手脑创作实物的活动，可以满足人类创作的心理需求，培养审美的感觉，丰富人生的色彩。第六类型的社会服务类，例如说参加社团、担任生命线、育幼院等等义工的服务，可使参加者增广见闻，发挥爱心，增加社交能力，更能体会助人为快乐之本，
人生以服务为目的的意义。第7类型，栽培饲养类型，也就是我们接下来3节课的重点。我们来谈谈养宠物等能培养爱心、耐心，并可从中领会生命的可贵，体验生命的美好，也可以培育所谓的责任心。最后一类，娱乐类，例如说欣赏电影、电视、舞台剧、音乐剧等，阅读杂志、书刊，都可以让我们在工作之余得到轻松的机会。这也是一般人最常进行的休闲活动。同学们，我们来调查一下，大家平常休闲的活动都是从事哪一类的活动呢？有没有同学养过宠物？是否能够分享养哪些宠物呢？当你在照顾这些动物的时候，你的心情是如何？对于宠物，你有什么看法呢？为什么我们要特别提出饲养型的休闲活动呢？同学们有听过动物辅助疗法吗？其实有许多研究指出，养宠物对一个人来说是非常大的改变，而且能带给我们身心的变化。学者在2008年指出，饲养狗狗的饲主会借由饲养宠物的义务及责任感，促使饲主养成规律的走路、散步等运动习惯，促进饲主的生理健康。透过宠物所建立的支持网络，有助于改变个人的自尊心恢复、独立性重建，增加与他人互动。台湾目前针对癌末患者、忧郁症患者都有加入动物辅助疗法，利用养宠物、抚摸宠物、宠物的陪伴，减轻心理上的负担，改善焦虑恐惧。甚至于自闭症的儿童也因为与动物互动而慢慢打开心房。这些都是养宠物，也就是饲养型休闲活动带来的种种好处。但是不同的宠物要怎么养呢？我要怎么做好准备呢？首先，我们要先把自己准备好，培养足够的责任感之后，做好自身的评估，我们再来养宠物吧。其实，在养宠物之前，要先知道，养宠物不是只有喂养而已，而是把宠物当成家人一般，爱护它、养育它、教导它，并且在它生病的时候给予足够的医疗，在天气变化的时候给予足够的保暖与散热。宠物可以被视为朋友、伴侣、小孩、父母、社会接触等角色的代替品。1986有学者认为，宠物其实是真实的家庭成员，不是只有替代品而已，且宠物所扮演的角色与家庭状况也有相关。新婚伴侣倾向将宠物视为小孩，而当小孩出生之后，宠物则倾向被视为小孩的朋友。也有许多研究发现，妈妈在怀孕的时候，家中有养宠物，出生的小孩未来过敏的几率是降低的，而小孩在出生以后，因为有宠物的陪伴，有较高的安全感与爱与归属，这些对家庭而言都是比较正向的。刚刚有几位同学指出家里有养过宠物，可以分享一下家里养宠物当时的情况吗？还有你们是怎么照顾它的呢？当然，养宠物不是件容易的事，在养宠物之前呢，还有许多准备的事情。首先，第一件事情就是针对我们要养的宠物，它的饮食起居需要的器物先行准备，还有可能未来面临的生病问题，是否能够在居家附近找到合适的医疗院所呢？不同的动物有不同的预防疾病方式，你是不是都有去了解呢？接下来的影片中，我们将介绍最常见的几种宠物，例如猫咪、狗狗、兔子、刺猬，还有这几年比较特殊的宠物，做个简单的介绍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养宠物前的评估介绍，我们再来
评估自己是否从事饲养型的活动呢？播放影片1之1，发下学习单1之1。看完影片的介绍，你觉得自己是否适合从事饲养型的休闲活动呢？影片中饲养前的准备，你是不是都能胜任呢？未来的医疗费，你有去预估过会有多少？你的居家环境是不是适合这样的宠物？学习单1之1，让我们仔细的评估自己的能力有多少。里面有常见的养宠评估，我们花个10分钟的时间，评估一下自己适不适合从事这样的休闲活动。除了上述的活动及评估，确认我们是不是有养宠物的能力以外，请记得，动物也是一条生命，在饲养它的过程中，不能虐待动物以外，还有国际动物公约提到的5大自由，避免饥渴，提供足够的水分与适当的食物喂养，避免恐惧，避免暴力相向造成动物的心理创伤，避免疾病，适当的预防措施及预防注射或是提早结扎等等，都可降低动物未来生病的可能性，避免伤害与不适。不同的动物有不同的饲养方式，提供确保合适的生活方式是很重要的。最后，每种动物与人都一样，有极其天性，提供发挥天性的环境，对动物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。你是不是觉得饲养型的休闲活动其实并没有那么容易呢？我家不适合饲养，我没有足够的能力去饲养，我没有足够的经济条件去医疗我的宠物，是不是就无法从事饲养型的休闲活动呢？与动物的互动过程中，对我们来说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我没有办法养宠物，还有什么方式可以与动物互动呢？其实饲养型的休闲活动并非一定要养宠物哦。想想看，我们还有什么方式可以与动物互动？同学能够提出什么样的方法接触动物呢？想必许多同学都有看到桃园新开的水族世界 X Park。想想看，动物一定在动物园里面吗？你知道有很多动物园或野生动物保护团体，其实都很需要志工去协助照顾动物，甚至在你的身边也有许多动物哦。你有认真的去看过吗？从家里到学校的路上，是否有观察到什么样的动物？这些动物真的在它适合的环境中生存吗？为什么有些动物是受欢迎的？我能养这些动物吗？你有想过我们与动物之间的平衡要达到什么样最好的平衡？养蛇不好吗？养狗一定比较好吗？我能不能在城市中养个鸽子呢？你有去思考过这样的问题，还是你没有认真的看待过身边的动物呢？其实每个城市、每个地区都有所谓的动物收容所，这些收容所收容了许多不受里民欢迎的动物，可能是狗，可能是猫，可能是一只松鼠，或是鸟类。收容所是动物安养的好地方吗？我不能在饲养动物的情况下，我是不是呢可以去收容所帮助这些动物与它们互动呢？我们在下一节课会以收容所动物为主题。在这一节下课之后，请同学利用 Google Map 查询你所在地有没有所谓的动物收容所或其他的动物安置中心，不管是私人的或是公立的。请在下一节上课之前准备好这些资料。另外，在下一节上课以前，请好好观察身边动物带给你的感受，并利用课后学习单记录。